随着时代发展，生活水平的不断提高，人们对于车辆也开始挑剔起来。兼具轿车的舒适和越野车的稳定性和实用性的 SUV 车型逐渐赢得了市场。大众旗下的途观凭借其自身的多种优点，一直霸占着国内 SUV 汽车市场销量王的位置多年。在近日，日系车代表丰田公司发布了一款由丰田公司精心设计研发的中高端型 SUV 丰田 Harrier， 这款车被称为比卡宴还漂亮的高颜值的车型。另外更换了全新车标，引起了网友们的热烈反应。大家都说丰田这回爆发了， Harrier 车身整体的线条十分具有视觉冲击力，车身尺寸与大众途观 L 媲美，在宽度上还要略胜一筹，硬朗的车身也使得整车更具运动感。丰田 Harrier 的内饰也采用了丰田家族式最新的设计概念，使用了符合新车标气质犀利风格。全液晶仪表盘和中控显示屏搭载智能多媒体功能，内饰采用了皮质材料进行全包裹，座椅采用人体工程学设计，包裹性和舒适性完美。车上还配置了车身稳定、防碰撞、智能预警、自适应定速巡航等人性化辅助驾驶功能，给车主带来极佳的驾乘体验。丰田 Harrier 的动力方面搭载了 2.0 升和 2.5 升两款高性能发动机，加上 eCVT 和 CVT 两款无级变速箱，在带给车子强劲动力的同时，也使得车子的稳定性更为可控。 2.5 升版本是时下最流行的混合动力车，也让消费者可以根据自身的需求自由选择。这样优秀的 SUV 据说售价不足20万元，这样的价格和性价比完全可以称得上是途观 L 的终结者了。这款车有望下半年与大家见面，大家对这款车期待吗？